车主都被当成了奶牛。我刚刚参加了汽车行业的一次讨论，主要是讲新能源汽车的维保，客观上它形成了一种垄断，主要就是2个点。第一个点是质保的过度限制，就是厂家原本就要给的质保，强行的加上了许多条件，比如油车3大件出现故障，车主要在外面维修了，只要具备维修资质的，品牌方还是接着会给你质保的。但是现在新能源非常的强势，你在外面换个轮胎，不小心出现了一点磕碰，都可能被取消质保。第二点是技术壁垒，新能源汽车不但在设计上五花八门，而且品牌方是不公开维保技术手册的，外面的维修厂没有技术资料，你就比较难维修，而且一旦出现了问题，你就没有退路了，就要赔偿一大笔钱。因为车主回品牌方自费维修，什么都有可能，维修不可能便宜，质保非常容易失效，维保它有垄断。如果这个局面不改变的话，新能源品牌方根本不害怕卷价格，车子半价卖都是没有问题的，和卖房只收首付是一个道理。只要有一部分车主质保失效，只要车主维修保养都逃不出自己的手掌心，收钱不过是时间和方式的问题。真正推广新能源，后市场的规则就不可以这样任由垄断，呼吁国家尽快出台相关规定，约束他们一下，不然千万新能源车主就会被人嘴上喊着珍贵的车主，实际上被当成随时挤的奶牛。觉得有道理的，转发给更多人看见。